然后我们继续讲这个廉思的内八成就。内八成，这个、内八成呢，就是明心、见性、自主、不生、不灭、长寿、宏光，另外大圆满。我们前几天呢，就谈到这个明心跟见性，那么今天呢，就讲这个自主，也就是自在的意思。这个自在啊，我们每一个行者都很向往，能够身心都能够自在，那是最好。有的时候啊，这个身体不一定能够自在，但是身体不能够自在的时候啊，你的心呢、也要自在。还有呢，有的时候啊，环境逼着你，让你身心都不自在。环境呢、这个环境很险恶，逼着你，那你会产生烦恼，产生痛苦，就身心都不自在。那你一个行者啊，修行到了一个境界，到了，你身心都要自在。身体有时候不能自在的时候，你最少心也要自在。我们修行这个像一般显教啊，佛教里面显教的这个行者，有的时候身体不自在，因为他们没有修身，没有修气脉点，身体不自在。不自在呢，但是他心也要自在，这个就是他的成就。不是说哦，修密教才有成就啊，显教就没有成就，不一定的。你躺在床上十几年，病得很痛苦，身体不自在，但是他心还是自在，他一样得成就。所以不能看说他常常生病呢，他就没有成就，其实他心是自在的。这一点也是很重要。以前我们啊，读书的时候啊，这个听到这个老师讲，他说孔子有一个学生，他很贫穷，他家里很穷。那么外面啊，下大雨，外面下很大的雨，他很贫穷，那家里呢，当然一个很破的房子，漏水，那里面下小雨，那孔子去看他，他叫做什么？颜什么？颜渊哈，颜渊呢，就是颜渊呢，他就是在他的这个屋子里面呢，有一个琴啊，有摆一个琴，他在那边弹琴。外面很大的雨啊，里面都是在漏水啊。虽然如此啊，这个不改其乐啊，不改其乐就是他还在那边弹琴呢、还是很快乐。这个有时候环境逼人呢、身心起大烦恼，但是你要心自在。这个一个修行人呢、至少你要懂得心自在。这个内八层里面就有所谓的自在。这个自在的时候啊，你这个苦啊便不影响你啊，乐也不影响你。所以这个时候啊，你修行到这种境界啊，就是在地狱里面啊，地狱也会转化成为天堂，地狱也会变化成为天堂的。一切的干扰，你不会去受，不受就是自在了。一个修行人修行到
这样子啊，才算是大乐，才算是光明。啊，密教常常讲你是大乐光明。那好像以我来讲起来，啊，师尊所得到的是大乐，常乐我净，常乐你已经得到了，你得到大乐啊，要叫你烦恼就很难。啊，人家讲说，哎，我经常很痛苦，很烦恼，天天烦，天天恼，天天烦恼，不会，为什么呢？因为你在修密教里面，你得到常乐，你得到常乐了以后呢，你就自在的，因为这个乐啊，超过一切的烦恼，你心能够自在，你就超过一切烦恼，超过一切烦恼。烦恼已经，烦恼是存在的，没有错。环境也不好，天气有时候也苦恼。像这几天呢，西雅图很热很热，今天还好一点，虽然出太阳，但是有风，很热很热，热恼逼你，你真的很想这个一丝不挂。那有时候想想啊，一丝不挂好好。把房间关起来，门关起来，门窗关起来，窗帘放下来，一丝不挂啊，多脚有这个，好像是说冷水啊，多冲几个冷水澡，哇，很舒服，一丝不挂在自己房间里面啊，走来走去啊，很轻松，还可以合掌念佛啊。这个热闹逼你有时候也会烦啊，这个我们阿掌啊，台湾话叫阿杂，觉得好热好闷，都流汗。冷的时候也会逼你啊，环境呢、啊、很冷很酷的，很酷。啊、哦，哇，好冷好冷的时候，你都不想起床。这也是一种环境逼了，这是天气天气。但事实上，比这个还厉害的。身体的病呢，也会逼你的。但是真正一个行者，再重的病呢，你都超越他。你享受病苦，啊，这个就是心自在。你在生病的时候，你也享受这一种痛苦的话，这个是心自在，这是很伟大超然。谁能够享受病苦？我看世界上很少人能够享受病苦，因为病是最苦的。你在病中啊，也能够得到了自在的话，叫做心自在，这是最伟大的。所以莲华生大士他能够得啊，他既然得到心自在，已经超越一切。啊，我自己想，我自己也能够得到心自在，啊，得到心自在，得到心自在，超越一切烦恼，地狱的苦行呢、啊，也变成天堂。就算有病在身，你也超越了这个病苦，任何一种烦恼不近身，这就是谈。这个莲华生上莲华生大士啊，这个内八层明心见性跟自在，自在是超越一切的。Om Mani Padme Hum。啊，我们在讲这个莲华生大士的内八层，内八层，再来谈到了是内八层的这个不生跟不死，还有这个长寿。不生不死啊，好像我们前几天有提到过哈，也讲到了这个
莲花生大师讲的一个偈里面就讲到这个不生不死，那么我们已经讲过的，也就是不要再重提啊，不要再重提。我们今天呢就讲这个长寿成就，长寿成就啊，莲花生大师到底佛了多久，他在世的时间有多长，从这个达赖啊割肖海这个莲花化身以后啊，他当为人王以后呢，又当法王，那么又到了西藏，从乌金啊又到了西藏，又在印度很到尼泊尔，很多地方都有他的油画的这个行迹。他最后啊是弘光成就，但有人给他估计他的寿命啊讲得很长，活到800岁，活了800岁，长寿成就啊，活了吗？不过是印度历啊800岁，我不知道是多少啊，我不知道是多少。这个人研究他的寿命，他真的是活得很长，寿命确实很长。如何印证他很长？有一个，其中他有一个这个例子是这样子的，他在他的油画当中，他有一次去救一个妇人，那个妇人已经怀孕了，啊，已经怀孕了，那么埋起来，但是莲华生大师知道啊，他的这个 baby 啊，肚子里的 baby 还是活着的，只是这个妇人已经死了，那么这个 baby 是活着，这莲华生大师就给他。救了这个 baby， 救了这个小，是一个女的哈，女婴是小女孩子，然后给她抚养长大，给这个女婴抚养长大，抚养长大以后啊，再娶她当老婆。啊，你想想看，她的寿命有多长？啊，像我现在这个样子了，我救了一个这个 baby 啊，女婴啊，把她抱回家。然后慢慢给他养到长大，然后再娶他当老婆。那时候我牙齿全部掉光。所以莲华生大师有的在他油画的行迹当中有这样子的一个例子。他的寿命当然很长，就是长寿。为什么会长寿？第一个，他的身心呢、啊、我们前面讲过，身心都自主，身心自在，身自在啊，就自然长寿，身心自在啊，就会长寿。你心啊，没有烦恼吗？当然你就长寿。还有身体，你健康吗？你修为什么身体会健康？你修气脉明点吗？修气，这一股气，这一股真气，你脉都是通的吗？明点呢、啊、不漏吗？你这个明点呢、啊、保存住，精气弦神呢、啊、不消耗，你全身的经脉全部通，你气真气长存，你身体就健康。这个在密教里面修气脉点呢、啊、是修。身自在，那么你心也自在，身心都自在，单单长寿。为什么有病？我讲过了，阻碍嘛，你身体有障碍嘛，五脏六腑失调，湿气控制，你这个气血不通，经脉不通，哪里痛哪里痛，就是你的气血不通嘛。所以现代的这个健康啊，要懂得运动，运动可以让气血通，可以让经脉通。所以密教里面有金刚拳嘛，就是叫你运动。然后密教里面还教你、啊、把这一股气运满全身，让所有的气血都通，要打拳，金刚拳要运动。然后注意营养，
你营养的摄取，现代健康，注意营养的摄取，不要太多，太多你的血糖就增高，不要太低，太低你就没有活力，所以要一切都要调得刚刚好，跟血液一样，心脏你也不能跳得太快，也不能跳得太慢，血压也不能低血压，也不能高血压，所以五脏六腑啊，非常的平衡正常，你运动量跟热能的消耗量刚好是一致，你身体里面血液里面的糖分刚好，一切的垃圾可以排掉，身体通畅，这个时候就得到长寿成就了嘛。所以莲华生大师啊，他身心都自在，就得到长寿成就。你修气的，你知道怎么应用，修脉的，就把脉通通都通，经脉都通。修明点，你没有精血两亏，精血两亏啊，你精血两亏的话，常常在病啊。像师尊来讲起来，你们看要看我啊，说卢师尊啊，我不能讲大话，我不能讲。卢师尊常常不病啊，不生病的，因为他没有亏啊，他没有精血两亏啊。啊，他的这个五脏六腑啊，这个调整啊，正常啊。我注意自己的血压啊，不能太高，也不能太低啊。这个最高啊140啊，的低的啊80啊，在这中间里面调来调去就正常啊，血压啊，血糖啊不能高过120啊。啊，低的啊不能，也不能低过差不多70啊，最低也不能低过70啊，而且血糖也要给它调得刚刚好，那所有的运转正常，心跳啊蹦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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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就是要正常啊，你不能蹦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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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这就完蛋了，就要完蛋了，你不能跳也死啊，跳得太快也死啊。所以一切你调的一种平衡的状态，就长寿成就，就长寿成就。所以人生啊，就是调的刚好，刚刚好，你就长寿。这个心啊也自在了，身啊也自在了，身心都自在啊，就得到长寿成就。这现代医学啊发达。没有错，饮食的摄取，每天固定吃的这些东西啊，你这个维他命不知道 ABCDEFG 啊，什么维他命啊，你要懂得如何去应用，而且你要知道怎么消耗你的卡路里，知道胆固醇不能太高，油啊糖啊淀粉啊脂肪啊啊，这些东西如何刚刚好适合你身上用，不能积存，也不能够没有。啊，什么是蛋白质啊？什么那个营养学里面都有的，现代人都很重视这个。那么你要得长寿，你就是要学习这些东西。Om Mani Padme Hum。我们在讲这个莲花生大师的内八层法，这个内八层啊，就是明心、见性、自在、不生不灭、长寿、宏光及大圆满。我们前几天谈过了这个明心见性自在不生不灭，
那么讲到这个长寿成就，有关于这个长寿方面呢，我们今天再提一下。莲花生大士本身的成就啊，他是长寿成就，他的寿命呢，活的算几百岁的。那像我们一般的人呢，在现代，你要活到这个几百岁是好像很困难。以前西行老和尚。也只是活了120岁。那现代人呢？他的寿命呢，有增长啊，有增长，主要是重视了这个营养的这个摄取，那么身体的这个调益，在内心方面，让心呢能够保持平衡、愉快。得到这个心的自在，在身体方面，他调治自己的身啊，五脏啊，六腑啊，那么调益自己的精气神，使自己能够长寿。那么这样子是不是保证就能够长寿呢？基本上来讲起来是这样。没有错，那密教也还有一个规矩啊，就是说，危险的地方不要去。有讲过这个“危地不居”，危险的地方你不要去居住，危邦不入，危险的国家你不要进去。还有最简单的这个为事不做，危险的事情你不要去做，啊，就不会啊，对于你的这个长寿啊，就不会有影响。你虽然这个心里很快乐，啊，内心呢一直很愉悦，身体也调治得很好，那你去做危险的事情你就完了，一下子你就解决你自己。长寿没有，反而变成短寿。所以在美国啊，哈，最近好像流行一种这个啊，高空弹跳，高空弹跳，就是在这个很高很高的这个桥的上端呢，那么用绳子把你绑住，有弹性的这个绳子吧。然后把你丢到这个河底，你在半空中弹几下，又把你拉起来，这个叫做高空弹跳，这个是很危险的一个动作，很危险。按照我所知道的是，目前来讲还是不合法的，不合法的。但是很流行啊，因为很多人喜欢寻找这种刺激啊。高空弹跳，把你身体绑得紧紧的，然后从那高空上面呢，10层楼以上，或者是20几层以上的那一种高度，把你丢下来，然后再把你拉回去，这样子的，这个也是算属于是危险的，啊，危险的，这个不能去做，在密教行者讲起来，这个都是不好。危险的事不要去做，像有那个，像那个飞车啊，有没有？像飞车啊，你开车的时候啊，你开快车啊，超速啊，都是很危险的。那么你自己必须要懂得如何保护你自己的身体，我们修行人也是一样，如何保护你自己的身体。不要受到意外的这些伤害。所以密教也有一个规矩啊，有一个规矩，危险的地方你不要去。
为邦也不入，你明明知道那个国家在战争，那你就是你故意去的话就不好，危险的事也不要去做。这个，那么这样子就可以保证长寿了吗？也不一定啊，还是不一定。我啊这个有两个以前在台湾的认识的这个立委，一位是萧瑞珍，一位就是王显明。萧瑞珍是云林人，王显明是彰化人。萧瑞珍他也是很年轻的，就当上立法委员。他是怎么死的？他是被枪击，被枪击。那么这个就是说，你自己做人处事方面要注意，要谨慎，不要跟人家结怨。在人际关系方面，不要跟人家结怨仇，这个也是很危险的，这个也是有损长寿。一个是王显明，我最清楚的，他常到我家里来，身体很健康。他是台中体专毕业的立法委员，他跟我讲了，他从来不感冒，身体很好。他的身体啊，这个肩膀好像是打橄榄球的那一个，平时啊他没有，他的我看他的身体啊，他高高的壮壮的。那我们晓得在美国打橄榄球啊，就是穿上那个橄榄球的衣服可以这样子撞的那一种，他不用穿上那一种衣服啊，他的身体就跟那个衣服一样的，那身体很强壮，体专毕业的运动健将。这几天的报纸就是这几天他得肝癌气死，肝癌气死，昨天的报纸而已，我在昨天看到报纸，他王显明得到肝癌气死，很年轻啊，他们都是很年轻的。所以自己也要注意啊，你自己啊平时啊饮食方面当心，但是要得到这个 cancer 我们没有办法，那是好像是一种注定的，天啊注定的。一切的，我们一个修行人，一切的行止、饮食、生活，都要自己反顾，要自己照顾自己。但是也有一些意外，你没有办法得到长寿。那么要怎么样子呢？要懂得防护。我们平时修法方面呢，要懂得防护，祈求这个护法放光加持你，让你没有意外的灾难。其实像这个癌症呢，也是一种意外的灾难。车祸是意外的灾难，没有错。枪击也是一种意外，但是有因果的。这个癌症呢，也算是一种意外嘛。所以我们呀要注意啊，这个要做防护。Om Mani Padme Hum。好，我们再讲这个莲花生大士的内八层。我们提到这个长寿成就，莲花生大士当然他会有长寿成就，为什么呢？因为莲花生大士他不是凡夫，他是释迦牟尼佛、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的转化，身口意他本身的转化的身，他一生当中的这个油画全部都是很不凡的。
他当然会长寿。那我们假如啊是一般的凡夫的话，你要长寿就蛮很困难。你看莲华生大师，他在达那各消海化身，所以他的外号啊叫做海生金刚，海生金刚就是他，就是达那各消海化身的金刚，叫做海生金刚，这是他的一个号，他的金刚号。那么他这个化身出来了，从莲花化身出来以后啊，他也不用饮食，以天地之间的这个露甘露为食，啊，他自己就长大。去引接他的，去收养他的，就是乌金的国王，就因陀罗布底王。因陀罗布底王，他为什么知道那个莲花池，那个海里面的莲池当中啊，有莲花生大师？这也是活菩萨放光加持。因为因陀罗布底王啊，他有一个摩尼宝，摩尼宝珠啊，他没有小孩子，但是有一个摩尼宝珠，他要看他自己的将来的后世在哪里，就是说他没有后世，没有后代，但是他要看到他自己的后代在哪里。看的时候啊，从这个摩尼宝珠里面呢，既然他用他的观察能够看到很遥远的达赖哥霄海里面的莲花池里面有莲花生大师，有一个婴孩在一个大莲花里面生存，然后他才出发去把他引请回到乌金，在皇宫里面成长莲花生大师。所以像这样子的，就是等于是说莲花生大师是佛菩萨本身的化身，那么又受这个佛菩萨本身的加持啊，这种大的加持力加持他，在摩尼宝里面居然能够显现达那哥霄海大莲花里面的莲花生大师啊，这个就是很奇特的，可见他不是凡夫嘛，他是命中啊，可以讲命中注定啊，他就是主金刚啊，真言界的秘密主，他是大秘法主啊，所以他能够有这样子的成就，有这样子长寿的成就，他能够遇到灾难也不会死。莲花生大师入藏的时候啊，曾经很多的这个魔啊要消灭他的，但是他本身有法，有很多的这个法力，他能够啊，能够弘到这些魔啊，都能够把魔破除。所以他这个是活菩萨加持的特别不同，长寿成就就是这样子的。所以我讲啊，我们要得到长寿成就，如何去得到长寿成就？祈求活菩萨、护法、本尊、上师放光加倍，时时做守护，让你的身体啊不要突然间来硬了一块，也让你啊出外也平安，出门平安，行车平安，不会有什么意外，时时做防护，时时祈祷护法，有护法随身时时守护你啊，这个是很重要的。你祈求护法、本尊、上师时时加持你，让你每一天呢、啊、都很身体很健康，身心都自在，这样子就能够长寿。而我们在谈第七种成就，就是弘光成就
啊，讲的刚好是宏观大成就。啊，事实上我们宏观成就也讲了，就是这个自显的光跟宇宙的光跟果德光三光合一的状态，就是宏观成就。最后一种成就，第八种成就，就是大圆满，就是成佛。第八种成就，大圆满成就，也就是成佛。佛就是觉者，一个觉悟的圣者，一个圣人，觉悟的圣人，他明白宇宙之间的道理，能够把自己的身心呢，调和到最平衡的状态，他得到心的自在，也得到身的自在，他全身呢，都充满了净光。跟宇宙之间呢，这个佛的光啊，无二无别，没有什么分别的。它完全显现了一种圆满的智慧啊，没有漏的一种状态，无漏的状态啊，不只是指身体啊，身体无漏就是金刚身，还要心无漏。不但心无漏啊，还要智慧无漏，智慧无漏的话，也就是无上上的智慧，没有比这个再更高的智慧了，就是无上上的智慧。智慧无漏就是完全没有缺陷，这个就是大圆满。我们今天修行啊，就是在追求啊，这个智慧无漏。你智慧完整无缺，连一点缺点都没有。你觉悟了，明白了，完全身体啊，跟金刚身一样的，金刚不坏身。你心也得到自在了。任何一个环境都不会改变你，身心都得到大自在。这个就是佛，我们晓得这个佛就是觉悟的圣者，释迦牟尼佛，佛陀他所讲出来的经典圆满无缺，没有缺点，不会有什么漏的。而且呢，他讲的这个经典像是一个啊，整个宇宙的东西都包容了，从很宇宙的治理到所有人生的一些小事，他全部都包容在里面。一个觉悟的圣者，他的光辉啊，就是很圆满的啊，照亮整个世间的任何一个黑暗的角落，它都照亮的。这个就是佛，这个就是大圆满。Om Mani Padme Hum。那我们先讲一下这个种子日的问题。密教里面呢，它的有一个三段法身，三段法身呢是观想虚空，还有观想这个业轮，再观想这个梵志，这个种子日。有种子日呢，就出生本尊这一种这个观想的这个次第啊，就叫做这个三段法身。
那么很多人问啊，这个种子日的观想，为什么要观想这个梵日或者藏日呢？就是梵藏两个字啊，这个藏字是梵文变化来的，那藏字本身跟梵文它有关系存在，有这个联系的关系，所以你观想藏字等于是观想梵字。那么梵字啊，为什么要用梵字来观想呢？这个梵字本身是这个天竺本身的文字，那么佛法大部分以这个梵字作为一个开始。事实上，这个释迦牟尼佛在弘法的这个时候啊，他用的不是梵文，他用的是巴利文，用的是巴利文。现在这个斯里兰卡的这个啊文字，斯里兰卡这个西兰所用的这个文字，以后呢就把这个巴利文改为这个梵文，这个梵文才成为佛教最主要的一个文字。那么梵文呢是根据于这个诸天的这个变化而来，所以在说法当中有讲这个梵文呢是大梵天王本身所虚空中所降下来的文字，那根据这个梵文再演变成为藏文。所以我们密教的观想啊，可以观想这个梵文可以的，观想藏文也可以的，但是你不能观想英文啊，也不能观想这个日文啊、英文啊、汉文啊，这个都比较不适合的。这个我们晓得，因为你说日文啊、英文啊、法文啊、这个中文啊，都跟梵文扯不上关系的，都没有。当然藏文本身是由这个梵文本身这个演变而来，所以可以观想，这个原因是在这里。那么有些发音呢、啊，有些藏音呢、啊，跟梵文的音呢、啊，不是很一样，所以这个念咒方面有别。像这个阿弥陀佛的咒日啊，就叫做这个 shit 啊，这个是阿弥陀佛的咒日。但是另外一个发音呢、啊，就是 tree 啊 ，tree 也是阿弥陀佛的种子日。单单以这个一个金刚萨埵的最后一个字、啊，金刚萨埵百日明真言的最后叫佩，其实是怎样呢？就是把一切的业障给它消除，这个意思就是消灭所有的业障，就叫佩。那么另外一个发音呢，就是花扎，就是花扎。啊、就不一样了。所以梵藏的这个咒音呢、啊，有些时候还是有一点这个差异。花扎又叫做佩，那么 sit 又叫做 tree。 所以我们有时候念呢、啊、，Om Amitabha sit，Om Amitabha tree， 啊，都是可以的，都是可以的。所以这个咒音的时候啊，有时候你要懂得这个梵文的啦，梵文的发音啊，藏文的发音啊，这样子能够啊相通，能够相通起来。为什么要观想这个种子日呢？因为我们晓得这个种子啊，在虚空中啊，所谓的出生跟归零，零啊就是虚空啊，我们把这个数字字来讲起来，零，这个 zero 就是虚空。那么佛呢，本身要产生从虚空中出来的话，有一个象征。那么这个象征呢、啊，在密教里面就是种子日。
那虚空很大，总之是出生于何处啊？那么就是以清净的月轮来代表，清净的月亮，我们看到月亮的月满月的时候一个月轮，那么你先观想虚空，那出现这个满月的月轮，那月轮中心呢，就出现种子日。种子日为什么要有种子日呢？因为是佛的象征，佛菩萨的象征。啊，根据这个字，在本尊再从这个字出生出来，就是一种一种的这个观想的一个次第了，一个观想的次第，这一种变化。那回气的时候也是一样啊，你那个种子字啊，所以你要讲说你要写懂得会写藏文啊，会写梵文的意思就是说，因为它字体的写法啊，有顺序的啊，第一画是哪里，第二画是哪里，第三画是哪里，第四画是哪里，那么它开始种子日出现的时候啊，你可以说一次就把种子日再显现在虚空之中，这样避免笔画的麻烦，避免那个笔画在那边写的麻烦。但是收回去呢，它有时候是这样子的，从最后一笔开始收，收到最后一个点消失掉，就化为虚空了，是有这样子的观想啊，是有这样的。所以有时候你要认识它的笔画，第一画是哪一画，那么第二画是哪一画，第三画是哪一画，最后一画是哪一画。那回去的时候先最后一画先消失，再来一画一画消失，就融入虚空。所以你在观想入我我入的时候啊，你在融入虚空，你要怎么融入虚空啊？先把自己观想成为一个昼日，然后再一化一化再没有，就融入虚空。而入我我入的观想当中啊，有这样子的这个变化，这个字啊怎么样子变化啊，怎么样子融入归于虚空啊，怎么样从虚空中出现呢、啊、所以佛众生都是从虚空中出现的，现在要回到虚空之中，怎么样子变回去啊，这个就是这个我入的一个观想，我入的观想。那密教啊，利用这一种观想，使精神集中，使你融入佛里面，那么进入虚空里面啊，佛进到我里面就是入我了，我进到虚空里面了就是我入了，是这样子的。所以这个观想很重要，种子日的观想是根据这样子来的啊，根据这样子，你有这个每一个佛啊跟菩萨啊都有不同的种子日，那其中有一个种持的种子日，就是所有佛菩萨都从可以从这个字变出来，那个字就是阿 ，Om， 就是宇宙的大圆，阿就是出生。Home 就是结果，而这个你学会这三个字啊，就不错了。Om Mani Padme Hum。那我们再来讲这个莲花生大士啊，他一生的这个油画。是比较高深莫测，没有办法去测度它。我们晓得这个佛陀一生的油画，我们也可以讲是不可思议啊，不能够去测度它。那么莲华生大士他的做法跟释迦牟尼佛的这个行事作风啊就不一样。释迦牟尼佛他一生当中啊，他虽然有娶妻有生子，但是他离开这个皇宫以后啊就没有了，就完全过这个清净的这个行者的这种生活。他度化众生啊，他就讲的这个理啊，就是属于很
清楚很明显这种显理出来，这是释迦牟尼佛本身度化众生的不一样。那么莲花生大士不同，他的一切行事当中啊，也有他的理，但是莫测高深，莫测高深。他的出发点，他是以出发点为主的，可以讲他是用他本身的理来解释他的本身的形式，他所做的事情。比如以前这个达成仁波切来皈依啊，我的时候啊，就达成最早的一个仁波切来皈依啊。那么我就跟他讲，这个莲师啊，莲花生大士啊，有五个佛母啊，我跟他讲有五佛母是吗？我们问他了，他说何止五个啊，不只是五个，因为五佛母是比较有名的，五佛母其他比较没有排名的有四十几个啊，他有四十几个妻子，可以讲说莲花生大士他本身有四十几个妻子。我们一听哦，弄钢铁，怎么一个修行人他有四十几个妻子呢？这是怎么一回事？那你看了这个佛典密教的典籍以后，你就知道，假如你是以度化众生，你能够用你自己最好的方法去度化对方的话，那就变成好像是说那是一种菩提事业，也就是一种菩提事业。所以莲花生大士本身他娶妻子并不是在他的世俗的遗忘上来受用妻子，不是以世俗的欲望来受用妻子，而是以菩提事业来度化。这个就是不一样的地方，这是莲花生大士啊，他本身跟释迦牟尼佛行事不同的地方。他密教的方法，他以密法本身度化众生，这是他形式上的无法测度。另外有一点呢，我们晓得五戒啊，佛教五戒当中啊，第一个戒，第一个很重的戒就是杀生，杀生的戒是最重的。但是莲花生大士他在他的行化当中，他有杀生，他有杀生。但是别人讲说，哎，你莲师啊，莲花生大师，你怎么可以杀生呢？在我们讲，那是罪大恶极的事。杀生是第一重戒，你一个修行人，你怎么可以杀生呢？但是莲花生大师的这个回答不同，他说他是在超度，他可以将杀生以后的这个生命呢，用他的秘密法，用他的秘法给他超度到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佛国。所以一般讲起来啊，以这个做出发点的杀生本来是极恶的事情，本来杀生是你是恶事，你是犯戒的，不可以杀生。但因为莲花生大士的杀生把他的神识送到西方极乐世界，就变成极善，所以由极恶转化成为极善，杀生就不是恶，他就不是恶了。这是莲花生大士无法测度的地方，所以他往往啊把这个魔消灭掉，这个魔啊，给他杀掉。你是一个大力鬼王，我把大力鬼王杀掉，然后把你的神识转化超度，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把你的业障清净，然后把你送到西方极乐世界。你说这样子做呢，是大善还是大恶呢？把一个魔啊消灭掉，然后把他的神识清净送到西方极乐世界，
假如真的能够做到的话，那应该是大善，而不是大恶。所以佛陀啊，释迦牟尼佛在行菩萨行的时候啊，为了救500个人，那么杀了几个强盗。释迦牟尼佛也犯了杀生的事情，但是他的出发点，我是要救500个人，救500个人，所以杀了强盗。那么这个是菩萨行。虽然杀生是很恶的事情，在五戒里面排第一名，但因为杀了这个人反而可以救500个人，杀了一个人反而可以救500个人，那到底杀不杀呢？所以站在这里讲起来，这个时候的杀生反而是大善，而且是菩萨行。莲华生大士是这样子的，杀了这个不好的，消除他的业障，把他的神识送到西方极乐世界，这个反而是由大恶转化成为大善，这个不同，这个是菩提事业。所以莲华生大士他一生的这个油画，让你所看到的跟我们本身呢、啊的看法不一样啊。一般凡夫的看法认为说，哎，我们守五戒就是绝对不能杀，但是他有很高超的秘法，能够超度他们，能够超度他们，所以他是属于、啊、特殊的。所以我们讲说，这是莲华生大师无法测度的地方，无法去测度的地方。所以他翻转，也就是把五戒当中的任何一种东西都可以把它翻转变成清净的，本来是污秽的就变成清净的，可以讲啊，就是出污泥而不染，同样处在这个娑婆世界的世俗之中啊，形式跟世俗的都一样，但是他的行为一切都是清净的。为什么会这样？是因为他的秘法本身很高超，他能够转化，他能够将极恶的事情转化成为极善的事情。所以密教啊，他能够肉食，能够吃分的东西就是在这里，他能够清净，能够超度，能够消除业障，变成把最不好的东西变成最好的东西。这分数的道理也是在这里，也是在这里。所以莲华生大士所传下来的密教跟一般显教本身的形式稍微不同，但是密教莲师的密教其出发点还是清净的。 Om Mani Padme Hum。